人，小于12个人，男婚女嫁13个人，29、14个人，90、15个人，YY 16个人，雨中承诺17、18、19，还差一个。我给你们换成短裤啊，差一个都不行。是的。我现在已经穿的是短裤，看，诶，我换成短裤了，我穿上短裤了，看，我刚才是长裤吧，现在是短裤，嘿，嘿，嘿，看我腿了吗？马在那拴着呢，哎呦，好冻的腿上呀，好不够短，勒死我了。换吊带儿，换吊带儿的话也可以啊。如果有30个人给我送小心心，我就换成吊带儿，行吗？30个人送小心心，有30个人给我送小心心，我就换成吊带儿。你以为我没有吊带儿？没关系，我可以换。小军1个，181 2个，3个 YY 扫地僧4个。男婚女嫁5个，736个，风云7个，浪8个，新塘9个，新会10个，如意11个，建东16个，中学生17个，黄福星哥哥18个，鱼缸小男神19个，20个，21个21个了。22个，早晨23个，23个还差7个呢，还差是斗，还差6个小红心，扫地僧，这有啥可分号的？我1名直播，还差5个，还差5个小爱心，够了吗？够了吗？够了呀。没事，丫头有办法，看你咋整。再有一个小兔子我就开始整，再有一个小兔子我就开始整，因为你们的人数送不出来了。再有一个小兔子我现在整。你以为我整不了？我告诉你，办法总比困难多。多了一个退回来，不可能，不可能多了。再有一个小兔子我就整，我就整喽！哇，好吧，我把这个先弄下去啊，这个刚才已经弄完了。想看是吧？好嘞。吊带是吧？吊带是长袖的，是短袖的呀？吊带是长袖的，是短袖的呀？长袖的扣1，短袖的扣2。长袖扣1，短袖扣2。吊带是长袖短袖啊？无袖。吊带也能有袖子，傻不傻？看，好看吗？噔噔噔噔噔，好紧呀，好紧呀！看，吊带，好啦好啦，逗你们开心一下，可不得了了，可不得了了，这是单肩的，知道吗？单肩的就是这样的，知道吗，宝宝们？有单肩，有双肩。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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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是啥？行吧，不是我过分，他说的是啥话呢 ？Hello， 你打我仨，你打我仨，你打我仨。
你播疯了吧？